都说了，路上见到奇怪的树枝一定要捡回家，因为只需要几块钱就能把它从普通的废料变成充满生命力的家居挂饰。路边随处可见的树皮，加上几毛一个的灯线，用热熔枪凹出造型，用超轻粘土捏出蘑菇，等它们长满树干，开灯以后就是这样的效果。暴露出来的铁丝部分沾上假苔藓，等焦干透后就可以上色了。挑选一个喜欢的蘑菇做参考，用丙烯调色后少量多次叠加，等干透后你就会得到。但如果你家连树皮也没有，那树枝总能捡到吧？两头用麻绳捆紧，根据树枝的形状裁剪好布料，直接用丙烯画纹样也是可以的。但如果想细节更丰富，可以用同款不同色的其他布料裁剪出印花再贴上去，用针线或者麻绳直接把布捆在树枝上。如果觉得单调，还可以在尾部缠上彩绳。做完差不多是这样。